自8月11日从比利时出发后，19岁的扎拉·卢瑟福已经独自飞行了一个多月。他计划用2到3个月的时间驾驶他的鲨鱼超轻型飞机飞越52个国家，两次穿越赤道，完成总航程达5.2万公里的环球壮举。9月13日，卢瑟福来到了维珍银河的美国太空港。他从小就希望能成为宇航员，这次来到维珍银河，终于得以一饱眼福。It's been amazing. A huge thank you to Virgin Galactic for letting me tour around the center. So a spaceship for the first time, and I'm absolutely loving it. 不仅如此，卢瑟福还在飞行员马苏奇的陪同下，在飞行模拟器中试飞，提前体验了一下成为太空人的感觉。稍作停留后，卢瑟福继续踏上旅程。周四飞往蒙大拿州的卡利斯佩尔，之后是西雅图。如果顺利完成全部航行，他将成为世界上第一个驾驶超轻型飞机环球飞行的人，也将成为最年轻的独自环球飞行的女性。新唐人记者周琦综合报道。